杨哲雄的遗孀杨吴素贞协同儿女杨芳仁、杨美娥以及杨俊凯和女婿陈柏花等人，在市议员彭成龙和新店区大同里里长于先明的陪同下，来到市府捐赠。杨美娥表示，父亲生前就常关怀家境困难的家庭，给子女很好的身教。而去年底父亲往生以后，兄妹和母亲商议，希望能够将父亲的精神长留人间，因此决议合资购买上百万元的富康巴士，捐赠给新北市政府，让父亲遗爱人间。而彭成龙议员也十分感谢杨哲雄一家人的爱心。那今天很高兴有这个机会，新北市政府给我们这个机会能够捐这个富康巴士。那这个起心动念就是因为我爸爸去年过世，那我爸平常就省吃俭用，他留了遗产给我们。那我想说怎么样把遗产的效果发挥到最大，所以就想说，我们在之前我们有捐过台北市的富康巴士，那因为我妈妈他们住新店，那我就想说那就把这个车的爱心然后能够留在新北市。所以那我本来是我自己发起，那后来我妈妈还有兄弟那也说要一起来参与这个捐赠的行为，那所以就非常感谢我的家人非常的支持，那我们四位就一起发起这个富康巴士的捐赠活动，非常感谢大家，谢谢。首先非常的感谢我们杨小姐对我们新北市捐赠的这个康巴士尤其都是现代化的，真的非常的感谢她。所以说我也希望我们社会上会越多的人会响应我们杨小姐和他们为了他纪念他爸爸和他妈妈这些大家合资捐的这一台这么先进的车子，所以说谢谢我们新北市非常有很多善心人士，谢谢。副市长刘和然表示，杨哲雄服务基层，对地方贡献卓越，子女也都受到他的影响。而他们还一直感谢市府给他们捐赠的机会，其实应该是市府要感谢他们的爱心。社会之所以这么进步这么可爱，就是有一批非常非常热心的不管是做任何的捐赠，车子到我们的食物银行捐现金捐什么，这些钱就是用在我们新北市人身上。这个事情理论上是我们应该感谢你们的捐赠，结果你竟然是一直谢谢我们让你捐赠，这听得都很感动，所以很感谢。新北市由副市长刘和然和社会局长张锦丽、交通局副局长林立柱等人代表受证。刘和然表示，所谓积善之家必有余庆，相信赐福号在马路服务的时候也能够让大家感受到老先生的爱心。记者尤文怡新北采访报道。